暂歇，请所有人立刻到操场集合。紧急应变小组各组人员请立即就位。通报组报告：地震暂歇，请所有人立刻到操场集合。紧急应变小组各组人员请立即就位。各科室行政同仁请穿上防护装备，到达指定地点集合。任课老师背上班级防灾包，指导同学离开教室，不要在走廊上集合，立即往操场移动。请任课老师提醒同学，全程以书包保护头颈部，并将书包清空高举头顶约5到10公分距离，以免杂物掉落砸伤同学。同学下楼大步前进，切记不要吵闹或嬉笑。注意行进纪律，待全校疏散至操场后，请各班副班长实施点名。任课老师于人数为报单签名后，交至司令台前方指挥中心。其余位上课老师，请至司令台前方避难引导组处集合点名。重复广播：各科室行政同仁，请穿上防护装备，到达指定地点集合。任课老师背上班级防灾包，指导同学离开教室，不要在走廊上集合，立即往操场移动。请任课老师提醒同学，全程以书包保护头颈部，并将书包清空高举头顶约5到10公分距离，以免杂物掉落砸伤同学。同学下楼大步前进，切记不要吵闹或嬉笑。注意行进纪律，待全校疏散至操场后，请各班副班长实施点名。任课老师于人数为报单签名后，交至司令台前方指挥中心。其余位上课老师请